让我们欢喜快乐敬拜上帝今天真的是好奇妙虽然都是慢歌，但是每一首诗歌都非常触摸人心。阿们。所以感谢主，不在快歌里面我们才能够怎么样享受。当我们心预备好，在灵里面感谢主，渴慕我们的这个主，就是慢歌，我们也能够深深享受主的这个同在，是不是这样子啊？哈利路亚！感谢主，只要有主的同在，哪一个地方就是天堂。感谢主，主在我们中间，这里就是天堂。如果没有主同在，我们即使再怎么热闹，我告诉大家，我们还是空的。所以我们感谢赞美神，心预备好非常的这个重要。所以时时刻刻要告诉自己，今天来到神面前，就是要来朝见主上帝。我非一定要遇见主，什么都不要，我就是要遇见上帝。阿们。感谢上帝。那最近传道也在学习功课，哎呀，好奇妙啊！那我们要进入服事以前真的是接受了很大的这个挑战。从上个礼拜六，我的头痛到现在还在痛当中。所以感谢赞美主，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我有一次我就在神面前寻求说，主啊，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礼拜五那一天我真的是做了禁食祷告的这个侍奉。我说主，你给我恩典如果我你不给我恩典，我没有办法进行禁食的这个侍奉。结果那一天我就得一次从早一直到我这个晚上的这个侍奉里面，都非常的喜欢，非常的快乐，好像没有任何的这个症状。好了，早上礼拜六早上一起来，头就开始痛。昨天我根本没办法预备这个信息，我也不知道我在预备什么东西希望弟兄姐妹等一下在我分享的时候，希望大家能够用祷告来托住我。哈利路亚！所以感谢赞美主，我想上帝的恩典够我们用，所以求主上帝施恩。所以当我们面临这一个服事，真的会有一些的这个征战。当然这个也不能够全然是说这是恶者的这个工具，多少是我个人可能自己没有注意到的一些的这个东西。有一次我该休息我没有休息，用脑过度会是怎么样，我不太清楚。感谢赞美神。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求主上帝施恩，基督徒要学会节制。阿们。因为圣灵所给我们的恩赐还有节制，那个果子还有节制这一件事情，所以求主上帝能够来施恩，也盼望我们这一段时间我们彼此的带导，彼此的扶持，让我们可以在主的同在的当中里面进入那美好的这个征战，让我们看见上帝的荣耀降临在这个世上里面。哈利路亚！所以我们求主恩待。好吧，我们再度说，我们先来一同低头祷告。天父，我们要把荣耀归给你，我们继续的把我们这一个时刻的侍奉交给主。主，你来掌权，与我们同在，圣灵运行在我们的中间。主啊，我求你施恩。主啊，我赞美你。主，我们真的不能够做什么。主啊，靠主我们就凡事都能。所以我求主耶稣基督的灵现在就在我们当中工作，特别把仆人自己交给您，你给我过用的恩典，让我在这里服侍。主啊，让我是很欢喜快乐，让我领受圣灵的恩膏能力来传讲神的话。主啊，我把这个主权交给主，说话的主权交给主。主耶稣，照着你儿女们的需要供应喂养，让讲的听的一起在基督里面得到造就。耶稣就在面前来献上感谢，你在我们中间坐着为王，赞美你。耶稣，我们谢谢你，奉耶稣的名斥责一切搅扰打岔，使我们心蒙蔽，我们心不能够被开在基督里面的这些恶者的权势，现在就吩咐你完全的离开。耶稣，谢谢你，我赞美你。主，愿你在我们中间得着荣耀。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感谢是奉耶稣的名，阿们。好，我们先拍掌把荣耀归给主，阿们。弟兄姐妹要分享的信息主题是在基督里。那前一段时间我跟弟兄姐妹连续分享了基督的这个身体，也就是教会。那今天我要特别的跟弟兄姐妹分享到，我们在基督里我们应当如何。感谢赞美神那我们常说我们在基督里是什么在耶稣里我们是一家人在耶稣里我们是新造的人，阿们。那在耶稣里我们是身体一体的，合而为一的，阿们。所以感谢主，在我们过去还没有信主前我们是神家里以外的这个人，与神是没有份的。
以上帝的国是无分的，是局外人啊，是客旅，是不是这样子啊？那感谢主，当今天我们蒙主救赎，感谢主，他把我们从黑暗中拯救出来，然后把我们带入到他的光明的这个国度的这个里面。所以今天我们蒙恩得救，成为神家里的一份子，这都要归功于我们主在十字架为我们成就的这个大功。以弗所书2章14节到16节怎么说呢？我们一起来读神的话语。电脑有问题，好，我们翻开圣经，正好感谢主大家已经很久没有好好翻圣经了哈，现在我们就好好翻圣经。好，2章14到16节，好，找到了以后呢，我们一同来诵读神的话，找到了吗？好，我们一起来读神的话，来，2章14到16，预备，请。因他使我们和睦，将两下合而为一，拆毁了中间隔断的墙，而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冤仇，就是那记在律法上的规条。我要将两下借着自己造成一个新人，如此便成就了和睦。既在十字架上灭了冤仇，便借这十字架使两下归为一体，一生和好了。阿们。借着耶稣，他说使我们和睦，将两下合而为一，拆毁了中间什么隔断的墙。我们过去感谢赞美神，我们在这里有很多不同的这一个种族的弟兄姐妹，有排湾族，有布农族、阿美族，有客家人，还有白人，可能会叫白人，还有其他可能还有从国外来的都有哈，种种。感谢赞美神，为什么我们能够在这里啊？是因耶稣的缘故，阿们。透过他的身体为我们裂开，然后把中间那个隔断的这一个墙，那个仇恨的这一个墙，不能够使我们合而为一的那个城墙拆毁掉，那一个敌对的这个城墙全部把它拆毁掉。所以感谢赞美神，我们都同受基督的这个恩的这一个人。所以感谢赞美神，今天我们来到这里，主我们求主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里学习向上帝感恩，在这里学习荣耀我们的这个主上帝，让我们在这里学习爱我们的这个主，服侍我们的这个主上帝。阿们。感谢主，我们过去是服侍世界的，我们过去是服侍撒旦的，我们过去是听从魔鬼撒旦声音的。但是今天主耶稣的救恩临到了我们，他救赎了我们，改变了我们。圣经告诉我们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就是已过怎么样，都变成新的了。我们都是新的了吗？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我们确实是新的。所以感谢赞美主，过去的已经成为过去。所以过去我们听魔鬼的声音，今天我们不再听他的声音，我们今天听的是谁的声音啊？听耶稣的话，听耶稣的这个声音，听圣灵在我们里面的引导。阿们。感谢赞美主，我们过去是服侍世界的，如今我们不再服侍世界，我们乃是服侍耶稣基督。哈利路亚！所以弟兄姐妹，我们求主今天能够实在来恩待于我们，在主里面在基督里面，好不好啊？所以感谢赞美主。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弟兄姐妹，主还教导我们，这信主的人，已经接受耶稣基督的人，要做什么？彼此相爱。这是新约圣经里面，感谢赞美主，主告诉我们说，这是新的这个命令，所以我们要证明我们是属主耶稣的，我们是被分别为圣的。弟兄姐妹，我们求主上帝能够实在来恩待于我们。弟兄姐妹，我们怎么样来承认我们是属主的？怎么样让人看见我们是属主耶稣的？只有在我们彼此相爱的这个时候，只有当我们在彼此相爱的这个时候，约翰福音13章那个地方讲到13章的35节，他告诉我们说，当我们彼此相爱的这个时候，世人就认出我们什么是属主耶稣的。弟兄姐妹，我们求主上帝施恩，原来基督徒的这个记号，你是属主耶稣的，你是属上帝的，在我们里面有一个记号，叫做什么？彼此相爱。有基督的爱在我的里面，
有耶稣基督的爱在你的里面，我们彼此。